些人都是施工队吧？这是谁家在装修？现在听一下啊，这深夜的呼噜声啊！刚刚还嘲笑别人，结果你看刚才怒吼的。乔杉把一屋人都打出去了。让事情这么走，我上厕所，我为什么去睡不着？太厉害了，多解释又是多钱呢？王源被迫睡客厅，为何分居？我受不了你啊！陈赫扬言要把郑恺煮了。郑恺真的是个什么生物，太可怕了！你可是鼻腔结石了。我们那边住了个牛蛙，我是想来找点泡椒给他煮了。加尔被众人围观，干嘛他？啊，他怎么了？在打呼，我给他录他手机里了，自己看吗？啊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我现在去看一下。快去看杰克逊哥哥打呼噜。你确定这个声音很小？大哥，我一晚上基本没怎么睡啊，您那个呼噜简直是……没有，我知道我要打呼噜，我知道。你听一下，我给你录下来。我知道我打呼噜，但是我打呼噜声音很小。我去。